7月11日，凤凰卫视美洲台摄影记者唐子如摄影个展《异乡归途》在四溪画廊举办。中国驻洛杉矶总领事馆文化领事裁云毛琴、加州众源方树强助理 Cassandra Cameron、 北美华文作家协会会长彭丹、副会长彭南林、丰岩学会会长张晓文、南加州大学学生近百人前往参观。加州众源方树强特向唐子如颁发贺状。唐子如摄影个展引起了美国媒体广泛关注，洛杉矶不少电视台、报纸、杂志的记者纷纷前往参观并予以报道。唐子如《异乡归途》摄影展览选用44张精致的照片及视频纪录片和实验影像短片，用摄影艺术展览的方式，以其独特的视角和深刻的内涵，引起参观者的思考和共鸣。唐子如以外来者的角度向观众们展现异址异乡客的内心图卷，一份实验性的在地调查，一次浪漫而脆弱的切身冒险。唐子如的作品透露出一种内敛而感性的气质，他并不是以一种旁观者的角度去观察，而是真正深入拍摄对象的生活。他以温和的同理心，带着尊重和理解来探索对于找寻和故乡的定义。他的作品具有灵性，动感十足。他用图片、视频、装置，甚至打猎用的热感仪成像仪来完成艺术创作。这种独特的创作方式使他的作品具有强烈的视觉冲击力和深刻的内涵。不仅仅是对现实的记录，更是他对世界的独特理解和感知的展现。他的作品中蕴含着深深的情感和思考，每一幅作品都像是一部独立的小说，讲述着他的故事，传达着他的理念。说是故乡，把我们连接在了一起。我们，大家应该说都是一直在朝着故乡的相反的方向然后走去。我们出来之后呢，在外边拼搏闯荡，可以说有时候会感觉到孤独，有时候会感觉到迷茫，但是我觉得故乡的一些消息也好，故乡的一些味道故乡的一些这种点点滴滴，应该会给我们带来很多的这种温暖底气甚至是勇气。而且我也知道很多的侨胞们也一直在牵挂着，然后一直支持着故乡的这种发展，也让人感到非常的感动。今年才26岁的唐子如来自于北京，他毕业于北京电影学院摄影学院，赢得北京电影学院一等奖学金。之后在芝加哥哥伦比亚学院进一步深造，获得艺术学硕士学位。他的作品曾获得伯奇杯创意摄影奖，并在丽水摄影节和黄平在地摄影节等地展出。他的艺术成就也得到了 The Deep Arts Portfolio、 中国摄影家杂志、海峡摄影杂志等媒体的广泛报道。这次展览呢，我把地点选在了华人区最繁华的城市圣盖博士，是为了让这边的华人看到属于我们自己的故事。我的展览主题是关于寻乡的，每个人呢都有自己的家乡，有自己的地理的家乡，也有自己的心灵的家乡。从金色的加州到繁华的纽约，美国大陆上承载太多华人对于美国梦的追求，他们离开自己的地理的家乡，来到了异乡去寻找属于自己的位置，去找到他们的归属感，这个过程是非常不容易的。我希望华人们多多支持像我这样新毕业摄影师的作品，因为作品只有被人看、被人支持，我们的存在、艺术家的存在才有意义。华夏电台记者盛盖博士采访报道。